港九新界业主坚劈噶，楼市前景冇人好睇，政府辣椒开始辣亲啲业主啦。二手楼又咁冻，得咁冻啊！成个香港都有业主劈价走佬啊！港岛区有内地客大出血啦，佢上个礼拜急沽鸭脷洲南湾，开价4000万，卖满再劈220万啊，以3780万连车位沽出，连埋离任费等开支啊，惨蚀679万啊！而鲗鱼涌太古城两房即王实用582尺单位，业主都由850万减55万，以795万沽出，较市价低3%。九龙区长青屋苑红磡黄埔花园有个实用600几尺银珠盘单位，原本叫价680万，最后650万成交，实用尺价9545蚊，尺价较市价低约5%。代理就表示，啲银行除咗调低股价，连自己嘅物业都有些微调整啊！啲银珠盘有得讲价，摆明散货啦。新界就有荃湾万景峰中层实用1000尺单位，业主因为睇淡后市，本来叫1360万噶，即减一球，以1260万成交，较高峰低6%啊！